经不要跑这么远。鱼精。走这边过的，过回来的，有人吗？过回来，可以摸啊，你敢摸了哈？爬出来了，爬了，运动了，哎，如果他是这样走，还会飞啊的，哎，他每天要这样走。就是很 active 哦，等下你看那个熊猫就完全是不会动。还是它已经关闸了。我上次来还也是走来走去。他想嗨，我要表演，人又来了，我要表演。我是在那里磨皮。嗯，老板交代有人来就要碰。我最忙了，现在都是最忙了。可是那个熊猫不埋葬，我踩你都杀。可爱。他有事情要就爬进去了，他爬进去他不爬好，那些工作人员就把他跳下来跑掉没有，他们要检查身体什么啊，他就这样爬进去 他里面是他的 office 吗？检查身体之类的吗？我跟你讲，你看他自己不敢爬进去的，还是里面是他睡觉的窝？可能吗？凯凯，还有一个佳佳在那边，佳佳吗？哇！佳，这个是佳佳，这是凯凯。现在有佳佳，有简简吗？好了，我们可能快点，等三段的话。这就是老板交代也不埋葬的。哦。没有，他这是我装，我一定要装酷了。我的工作就是装酷。佳佳，凯凯。你看小猫都觉得没有什么看头这样，而不会动了。以为是野生的熊猫，野生比较活泼。熊猫的本身就是这样子懒哦。野生的能爬上爬下，爬上爬下，这种它的范围就是在这个地里已经习惯了那种懒洋洋的那种本身。我在睡午觉了。小小声，小小声。它不是空了，它是冲了这边两边啊，它可以走来走去。弟弟熊猫，弟弟。我记得是两只，应该会去教在里面学习。你想摸它吗？你没看过熊猫杀死人的那种新闻吗？功夫蛮大的，等一下会打架了。好痒。你看那洞了。哇，好多了。跳，跳过去。哇哦。根本不用跳。我要表演了。要爬出两个麦光爆亮，又是好像人家那个进去，哎呦，这样照顾
你看没？你看没？熊猫。哎呦，懒洋洋的。他的脸很臭哎，他脸臭什么？你看他脸臭什么？刚才那个阿小芳，我要给他吃那个喉咙的糖来的小芳讲，这个是欧巴。他的脸臭到现在，你看他，吃喉咙，你看他脸臭到现在。后来有叫哥哥放一点点放他嘴巴，那个可以的。甜。臭到现在，我看脸。好吃吗？嗯，还敢睡觉是吗？没有了，都没有睡到。有盘子嘞，盘子嘞，盘子。吃完了啊？吃完了啊？要睡觉。